那刚才那个这个顾问，您的手板里面也有另外一条说，传统车厂也切入电动车了哈。那这块里面，他们未来的竞争的态势会是如何呢？譬如说，台湾人了哈，传统上对 Toyota 这个品牌有一种天生莫名的好感，其中叫的奶超短袜哦，一个火火眼钉钉了哈。像我如果考虑买电动车，我都一直会期待电动Toyota， 就你的模式到底怎么样哦？因为我认为它比较接近是东方国家的一种制造。生产的思维，他的对消费者的理解度、贴近度，我总认为，或许是我固执啊，可能会比阿多啊干嘛会贴近一点了、啊、所以我就非常关心的传统车厂，像 Toyota 这些，他们未来的发展。那听听您这方面的意见跟分析。我觉得传统汽车哈，他们当然也都会切入，而且事实上，你看刚刚这个维泰秀的那个哈，福斯、上汽、日产、BMW， 这都是传统汽车、燃油车的这些嘛。但问题就是说，他们在推电动车上面哈。他们的速度脚步哈，有一些当然积极，有一些当然还是包袱很大。是，刚刚你讲到 Toyota， Toyota 就是包袱最大。啊，还掏给三心两意的，两米背两米薄，很奇怪。所以他丰田章男，对，他比较推油电车嘛，然后他自己也去推他的一个氢能源的车。对。好，所以他就是说他有他的想法。好，那这个我觉得每一家公司都有他的想法。是，好，那但问题就是说，他们对电动车这个领域哈，我觉得就是说。大家策略不同是、哦、那最重要还是一样的，因为它的燃油车是它占最大现在最大的比重，是，所以我觉得就是这样。你想哦 ，Nokia 哦被 Apple 干掉手机，好、就是功能性手机就被这个新的崛起的干掉，智慧型手机对，为什么？因为你就是有传统的包袱嘛，那你没办法那么快的抛掉它，好、那你的整个组织。你的整个公司的结构，你做的就是传统车，所以你认为这些具有传统优势的这些汽车厂商包袱太大，因为主产太大，过去几家啊，那碳酸碳害，今嘛给我个淡掉，对，就赶快就丢了哈。OK， 所以你从这个所谓产业发展的心态，那种抗拒的心理，是不是某种程度你隐含应该这些没有传统制造汽车产业包袱的？电动车的新的玩家，或许他未来的市场潜力会来得更好一点。我觉得新的玩家当然一定有机会 ，Tesla 一定是很有机会的。嗯，好、哦，那我觉得你说 Apple Car， 我觉得我也会期待它。是，当然他现在还看不到。OK，、哦、那另外还有一个 Waymo， 这是完全一个新的，刚刚 Google 那个包括它 business model 都改变了，对对对。好、哦，所以我如果我再深入谈一点，就是说传统的燃油车跟电动车或自驾车，它到底有获利模式有哪些不同？是，我觉得这个非常关键。OK， 就是你想想看，传统汽车的获利模式是什么？我车卖你，我赚一遍嘛，哈。嘿，过来，新车赚一遍，赚一遍。二手车还可以赚一次。啊，保养、保养、维修，赚几盖。嘿，还有买车的时候那个。finance 那个金融、哦、那个财务的资源体系 ，OK， 贷款给你分期付款，裕隆也有那个融资公司订定，对对对，哎，这些哈、哦、周边其实是很赚钱的 ，OK， 反而比卖车说不定更赚钱。对，其实老实说，新车哈、哦、赚钱也赚啦、啊，但是后面那一块哈、哦、是他们很重要的获利来源。哦、okay ，那我觉得电动车或自驾车哈、哦，哎，这个获利模式就会大幅的改变。是，你来看哈、哦、，OK， 它主要获利来源是哪？有，我觉得有三个：碳权、碳权跟自驾软。服务自驾软体，好，碳权你看哦，你这个为什么碳权？刚刚其实维泰有提到，就是全世界所有的国家都在讲说，我2030年、2040年我要碳中和，嗯，好，就是说我因为大家知道，你这个用烧汽油的哈，你就是会谈二氧化排二氧化碳嘛，所以你就会污染嘛，是，所以你每一个电动每一个传统汽车厂哦，它就是它每卖一台车，它就是污染社会啊，嗯，所以它有那个。所谓的这个碳权的压力是、啊、很多国家都要限制啊，说你碳权你要降到多少 ？OK， 好，你要碳的排放要降到多少？所以他们反而他们要去买碳权 ，OK， 但是电动车可以卖碳权 ，OK， 好，所以你看 Tesla 去年前三季卖了12亿美金哦，他这个卖碳权哈、哦，我跟你讲几乎都是赚的啦。这怎么会赔钱？因为这个基本上就是他只要卖多一点，是没有成本的。特斯拉的获利模式啊，就是特斯拉的获利模式、哦。所以你说他卖车子硬体卖车子赚钱吗？当然也赚了，他现在不会不赚了、嗯哦、但可是你看他为什么一直降价？哦，对对对，他前几天在北美又降价，每一个车型都降价1000块美金。对对对，我今年不知道降了十几次，我也记不得了，嗯、反正他就一直降就对了，一直降。那为什么？因为他量越大，他的碳权卖越多啊。这个就是重点嘛。嗯、第二个服务，服务我相信
你看、哦、你想想看，就是说我刚刚讲的所有的电动车、自驾车这个哈、哦，每天都有很多的你每个人的资讯、嗯，像你大家如果去注意那个 Apple Car、哦嗯、Apple Car 当然现在还很不具体了，是，可是你去看那个 Apple Car 它的布局哈、哦，你就知道说它以后那个车哈、哦，跟它大家想嘛，苹果去做车子怎么会跟它的手机？跟他的这 iOS 一定要绑在一起，对对对，所以他的车子，你看我就简单讲一个就好了，他的车子以后的设计，他那个玻璃哈、哦，嗯，它是可以把你的手机的资料都当荧幕，然后PO上去的，所以你可以在车子上就直接就办公了，所以可以抬头看一下那个昨天那个睡觉直播那个，那当然了，但是最简单的 ，OK 好，那太简单了，对，看得很舒服，一点不是我不垮，我只睡觉前都念大悲咒，不要诬陷我，陈维泰可有偷看，所以问钟小平，他说没有，他想当那只猫，我说少来这套，对啊，对，所以你看好，就车子本身，你看它可以做这么多的变化，嗯、我想第二个服务呢，哎，这个服务。大家知道苹果卖硬体当然很赚钱啊，可是它 iOS 是更赚钱嘛，而且是不断在成长，因为它只要多卖一个 app 它就赚三成嘛， 对不 对, 对，好，所以这服务本身一定有的，是 是, 是、哦、很多的 data 都是、嗯、那再来我觉得更重要是自驾软体、嗯、大家想想哦，自驾软体哦，这个会有多重要，你想说你买一台电动车，现在你买 Tesla 电动车一定搭 Tesla 的自驾软体嘛？对。可是你如果去买那个第二级的或第三级的自驾车哈，它的自驾软体有没有做得那么好？很可能没有哦。哎呦。所以你想想看啊，就是 Tesla 那个马斯克他曾经讲过哈，他在很早以前讲过，他说他的目标是什么哈？他是未来哈，如果车子卖1亿台，全世界卖1亿台嘛，当然还会可能还会成长，好，也许不成长，但不重要。他说他如果卖2000万台。电动车，嗯，2000万台、哦、对，然后这2000万台也不一定要通通是挂 Tesla 的品牌、哦、嗯，它可能是别人的 那如果这别人的呢，用它的自驾软体，它一套只要卖5000块美金，2000万台乘以5000美金，嗯，等于1000亿美金，是1000亿美金是多大的市场，多大的利润？而且是卖软体，卖软体，哎，卖软体哈、哦。对，跟软体硬体毛利都高涨不一趴了，毛利都高涨不一趴，差这么多呢？对对对，对不对？所以。只要规模扩大，它就可以赚很多很多的钱。是是是。所以这个就是我觉得为什么好 Tesla 很多人在讲说啊，就是不会的 gay 打的，比所有的什么对对什么传统车市值加强现金流又不高，很好意思。想法不对。那我觉得很多很多，尤其是很多这种哈、嗯，这种对科技有期待的，嗯。刚刚讲的就是说，维泰当然我们年纪可能都比较大一点，所以我们没有，我们只有你太年轻，或许是我们那一个年代的好的名车，可是未来我觉得电动车，哎，年轻人接受度很高。我有一次一个朋友哈，就开了那个哎那个电 Tesla 的电动车，然后呢，他后来他因为我们到一个朋友家嘛，啊，他就车子停不对的位置啊，然后他说好没关系，我就好按一按。哎，他车子就自己开过来，停在他们家的停车场。对，哇，打开打开，那跨过跨过，我就高兴。我有看，我有看过人家讲这种例子，然后是，然后我亲眼看到，我就觉得哦，这五高。然后家里面的那个就是来访的友人，哇，每个都这样兴奋到不行，因为他就自己开，自己停好。哎，真的很特殊。我们邻居哈，就大概有4部这个纯电车，有一部是 BMW 那个小车。X1 还是什么？那个有一个小车不大 ，i3 吧，小一台。啊、另外三台特斯拉，我去稍微开了一下，我那个跟平常开车感觉完全不一样。所以我有点需要赶赶，把人家加起来呢，一台够贵呢，我有点怕，因为这个跟平常开车感觉不一样。不过我真的看得出来里面非常高的所谓。资通讯的成分。对，我想开那部车，你不会去计较说外杯的钢瓦多。我的那个什么车内噪音可能不是那个东西哦，我觉得未来提供你的整体那个东西不一样，所以实际你以你这样一个消费者的角度，对你应该吸引力的。来，你看这，你回应这条有一张手板，我们来看一下，检讨一下哈，这个全球汽车传统制造商的龙头老大 Toyota 哈，他们很多广告到现在都还在 A 电动车哈，他怎么 A 他哈？他这个可能就是电动车这个加油装加电装了哈，那个装了哈。他英文写的歪歪，他说哈 ，reserve for someone with 4 hours to kill。他说这个加电装是专门留给假把英言无代志有4点钟哈，也在等的人的对，意思讲这种东西哈，
浪费时间了，要单充电充四点钟，我不知道充电是不是真的要充四个小时，我不知道。但是他用这个来 A 电动车，那他自己标榜他的哦，他的说油电混合车了哈、哦。他说 No charging means 什么 more driving， 他说不需要去充电的话，代表什么？你可以拥有更多的 driving 驾驭哈，比如说可以跑更远的地方，跑去什么？加电车不敢去的地方，比如有一些山谷，你去看看啊，那如果电看你要安怎就对了，他标榜这样，说 This is hybrid drive the proven way of forward， 说 This is 的这个所谓、他们这个叫什么油电混合系统，是已经证明是真正可以引导汽车产业前进的一个方式哈。消费者，你未来怎么看这件事情？我现在就是开右边那个，但是我想油电吗？我想开左边那个。哦，你现在开是 Lexus 的油电啊？对，过来这边。对啊，我觉得电动车就是一个有前瞻、有未来的心态，很时髦，还是环保的心态，都有科技享受的心态，都有哦。它就是一个新的东西，它就是一个流行的东西，它就是一个未来性的东西。是。然后我觉得人就会自然的去追求那个未来的美好，因为未来的一定更比现在的更为美好。而且我喜欢那种，就是你刚刚讲的先行者。我每天去内湖都会经过特斯拉，我跟你讲，好漂亮，好漂亮。所以那个马路边那个，每天都会看到。光那个 window shopping 都动一点。对它光车的外形就这样了，好美哦，好看哦，就是有一种未来感，蛮不错。然后我觉得那种先行者，他因为他是那种横空出世型，他就打破你过去所有的概念的，你过去都是在这个规定好的道路上走，他就是横空出世，他就像 Apple 手机一样，他就打破你过去所有学习过的经验。我就对特斯拉还蛮有兴趣的，对对对。尽管刚刚洪文哥说。这个因为有很多的玩家都跳进来 ，Apple 也要跳进来，大家都要跳进来。可是我还是会迷恋特斯拉。OK， 好，我就对它的兴致还蛮高的。OK， 然后我看到现在台北有很多的那种公家的停车场，是它就有设，就是固定的，它就规定说你要设多少个那个电动车的架，就是停车格。是，然后如果你去占用的话，你可能就被开罚单等等。可是因为它只有在公有的停车场，这个要。到至少在现阶段，在它的普及率当中，我觉得还需要再加把劲，因为很多社区大楼其实地下停车场目前为止还没有办法这么普遍性的设立那个加那个充电站，充电的停车场，好像跟每个大楼的管委会有关系，所以我觉得要打破那个，让它变得更普及。我觉得那个是一个还蛮大的重点。是，所以它普及的资源系统，事实上在台湾还有进一步这个在发展、在强化的空间了哈。在这个有人问题，我再追问一下这个林顾问，他说科技巨头组团切入电动车 ，MIH 联盟星光灿烂，为什么特别你点出 MIH 联盟？好，我先讲整个大的哈，就是说大家知道，就是说 Tesla 的第一台电动车是台湾帮他做的，你知道吗？我相信很多人都听过哈，但那个。早期 Tesla 还没有像现在这么对对对这么大家都知道的时候，它真的是找台湾，它的很多的零件，连那个发动机都是找台湾公司，所以它其实哈，其实这个也有一点有趣的，就是说很可惜，它后来就是说，因为美国政府有一个比较好的奖励，所以它就把整个生产线移回美国，那不然当初如果那个 timing 台湾如果积极的把特斯拉的这个工厂留在台湾，整个供应链、生产链哇，大家想想，你想想看，这个，你想特斯拉现在的市值，是特斯拉市值还比台积电大呢，这个、如果这个当然了，这个、就不用多讲，但是我要讲的重点就是说，其实台湾是有优势的，okay. 台湾你刚刚其实很简单嘛，啊，这个跟做手机跟做笔电，我觉得。很多东西是一样的，当然车子重视安全性，是那安全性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考量，所以我等一下会再讲这个哈。Okay. 但我想就是说，整个台湾的能力在做这些资讯产业的这些供应链的这些能力是可以移过来做电动车的。好，这是一个关键。是那整个台湾的竞争优势，鸿海就是一个代表嘛。我们知道鸿海这四五兆的营业额嘛，它其实就是。
整个台湾资讯业的代表。那现在他做了一个 MIH 就是 Made in 鸿海啦。哦 ，Made in 鸿海，哦，对，但那鸿海很有郭董的 feel 啦。那当然，我觉得也是 Made in 台湾。OK， 好，那当然那。我们说 Made in 台湾不是说哦一定工程要设在台湾，是台湾的人做的，台湾公司做的，台湾企业整个延伸出去的产业实力好、去做的好、那 MIH 现在已经找了700多家公司了，你现在可以想象到大概很多公司都加入了。是，那 MIH 要做什么？就是他要做一个类似哈、我们说哈、以后有 Tesla 有 Apple Car， 他们我相信他们一定是软硬整合一条龙垂直的。它甚至它很多的半导体晶片，很多的电机电控，好，我们说电池、电机电控，它通通自己做，很有可能。哎，苹果做手机就是通通自己做啊。当然，它会代工出，找人家代工，好，代工的机会一定有。是，但是我刚刚讲的是说，手机有 iPhone 嘛，但是也有 Android 嘛。Android 是什么？是好，比如说三星用人家的作业系统，是好，做那个用那个 Google 的作业系统。那以后的电动车或是自驾车有没有这样的趋势？我相信也有、也会有，应该会有。你不会所有人都买 Tesla 的，老实讲。对，好、这个那所以他这样子听起来的话，因为整个链都在台湾的话，他的竞争力我觉得会比较强。因为我看过《金周刊》啊，他曾经图解特斯拉的这辆车，然后就告诉你说哪边是台湾做的。对对对，他整辆车前面、后面、里面全部都台湾做的，包括轮框什么，通通都是台湾在做的。那可是他。整个总部又不在这边，所以如果未来什么 MIH 这些车电动车在台湾这样子做的话，它的竞争力会比在至少在台湾它的竞争力比特斯拉要强得多吧。我觉得是这样子，这个可能要分一下，就是说硬体软体，我觉得可能还要分一下。我刚刚讲就是说自驾车的软体基本上我觉得台湾公司是做不来的，因为那个东西你想嘛，为什么作业系统只能欧美的几家大公司做，尤其是美国的公司做？因为那个东西是要跟销，第一个它要花很多钱，它那个投入的资金，然后人才，台湾的软体人才比较没有那么多嘛，然后另外就是说，它要不断的练习啦，它要不断的有资料的回馈，对对对，然后不断的把那个我们就说那个练功嘛，对对对，功力要一直加强嘛，所以我们说。自驾车有 Level 1到 Level 5嘛，一二三四五，对，那五个层次，现在做到最好的哈，顶多做到 Level 4而已。Okay. 你要做到 Level 5、但是你要想这种跟生命财产有关的，你如果一个，你想那个自驾车你说这个马路上如果一堆自驾车、然后中间有一个软体有一个出路是误差、那個，或者是你那个讯息有一点慢。對對對哎，你就出车祸啦，那真的影响很大嘛。所以我是说，软体台湾可能做不太来，但硬体我们的机会很大。台湾还是做硬体，那硬体就是我觉得现在鸿海这个 MIH 就是一个代表。所以未来我们要超前部署，像 MIH 这样子一个联盟的概念，就应该要提早开口慢慢去试。当然啦，鸿海现在就是把很多的台湾的，不止台湾，其他全世界的，他把很多那个重要的，你看，你看那个高通啊，亚马逊啊，晶片的这些公司，大陆那个宁德时代，三星啊，微软，通通加入。OK， 那这些公司其实也觉得鸿海是一个咖啦，所以。由他来当 organizer 就对了，他来做哈、okay, ，可能也会有一点机会、okay. 但只是我要强调一点，就是说鸿海的优势当然还是过去资讯电子业的这个代工的优势、但是呢，它还是偏重硬体的。那未来呢，电动车、自驾车呢，我相信我刚刚讲的嘛、那个自驾车的软体服务，还有那个你说碳权的这些收入很可能还是。台湾可能赚不太到，台湾是只能赚这些关键零组件，但是半导体台湾赚得到，因为你想想看哈，现在 Tesla 自己也设计晶片 ，Apple 我相信自己也会设计晶片 ，NVIDIA 也做汽车的晶片啊，这些人呢找谁代工啊？一定台积电，台积电连，所以讲到后来讲来讲去，最后还是半导体 ，OK， 这还是台积电，还是台湾的，所以在电动车的时代，台湾的半导体的晶圆代工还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指标性产业的哈。